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你们阳了没？我还没阳呢。那天不说我不戴口罩吗？看我今天戴了个什么口罩，跟猪羔子是一样的 N95。我走路的时候不行了，上不来气儿啊！哎，大街上空无一人。我真的防病毒戴这种口罩，我病毒是防了，我半条命没了。这戴法呢，上不来气儿。我要进公共场所的话，我还得在外边再罩一个，省着人家膈应啊。现在戴个法的 N95，你把气儿散出去了，不是不被允许吗？我这一个都上不来气儿，别说俩了。走路身边一个人都没有，看干干净净，走路就这么地儿吧，要不然我的肺给憋坏了啊！朋友们，你们都阳了？哎，我身边太多朋友都阳了，都是小阳人。现在哈尔滨，我买退烧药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没人买呢。75号公告刚出来的时候，我就买了一盒。这一盒药估计够我阳2次了。跟你们说个好玩的事儿啊，那就有很多人阳了，然后有自测盒，自己可以测出来。有些人呢，就是手里有好多自测盒，就一遍一遍的测，一遍一遍的测，不测出来不罢休。然后我这种呢，就比较淡定的，想拥抱大自然的呢，我也没买。你现在想买也是买不着了。那个药店啊，什么退烧药啊、感冒药啊、消炎药啊、水银温度计啊、自测盒这些你都别想了。不过要是想高价买，还是能买着。我们小区群里就有人倒腾那个抗原试剂盒，不知道卖多少钱一个啊，反正是挺贵的。很多人都在那骂啊，这也太贵了，价格太离谱了。说实话，买那玩意儿有啥用啊？就是一种心理安慰而已。哇，满大街没人，卖糖葫芦了。战士，这温度，没有人卖给谁呀？哎呀，都是为了生存的，真是不容易。你看我现在，你都别说，这是中国吗？我总说这就是国外。我妈是个人才啊。我妈家那个温度是26、7度，就是供暖烧得嘎嘎好，也是楼梯改造了，老楼改造嘛，加了本板以后，这温度嘎嘎高。结果她就热的开窗呢，她就心里给自己暗示了一波。昨天前天已经发烧到38度5了，她在那挺着呢，还不吃药呢，这给我气的呀！一顿咆哮完了，吃了点那个速效。那个高级的感冒药没舍得吃，然后我说你到底出没出去？他说没出去，连垃圾都没倒，快递也没收过。我分析这应该不是阳了，吃了速效没定事儿，昨天白天还是38度5。我又让他吃了一粒我的退烧神药，还好今天降下来了，37度以下了。不知道今天晚上怎么样，所以我现在不放心，我只能去看他，而且我不能坐任何公共交通，我只能拿布量。我如果要是坐了公交车啥的，万一把他给整阳了，他是重点保护动物啊，我无所谓啊。我觉得这事儿啊，早得完早利索，心也安了，我是这么想的。但是就是对于我来说，我是一点不害怕，因为我是个发烧专业户啊。了解我的朋友们都知道，我一年发几次烧，去年是6次，今年是3次吧。而且最近这2天啊，这一周我只要是洗一次澡就37度3，洗一次澡就37度3。那你说在东北这不洗澡也不行啊，还得洗啊，洗了以后我就发烧，烧了1天就好啊。真是没招啊。再说我妈啊，我妈是一个什么人呢？是个凑热闹的人。她已经凑成什么样了？在非典的时候，那年啊，非典的时候她就肺感染，咳嗽、发烧、流鼻涕，特别严重。然后我印象特别深，我妈头一天晚上把我们家人都叫到一起了，给我们交代了一下，什么银行卡放在哪儿，这里有多少钱，密码是啥。我记得当时拿了一个金黄色的百年滨州白酒的那个锦囊那种小袋儿，把这些都交给我们了。第2天英勇的去了防疫站。
这个防疫站，我当时上学呀，还是怎么回事？然后等我放学回来的时候，一看他，啊，已经在家了。人说防疫站给他撵回来了。说为啥？说你不是非典。啊，行。回来以后，只要说不是非典，人家就没事了，病就好了，不吃药不打点滴也好。哎呀，完了呢，这个19年的时候，就是咱新冠爆发的头1个月吧，他又发烧又咳嗽了，又上医院打点滴了，打了1个礼拜也没好，最后我不是买那个治流感的那个药给治好了吗？然后这次呢，你看看，我给他保护的好好的。我们全都不回家，就是说我们阳了也就自己阳了，自己搞定了得了，这可好。哎，自己在家也能阳啊！自己在家咋的？吃溶胶啊，还是那个油烟机呀，就能给他整阳了吗？我觉得他不是阳，所以今天我义无反顾的决定回家，我让他传染我一下，我看看到底是不是阳了。我就不信这个事儿了，这整成大熊猫1级保护动物。那最后这么不争气的就阳了，我就想较这个真儿，他到底是在家就得上了，油烟机传的，下水道传的，气溶胶传的，还是他心理暗示啊，他又凑热闹啊。这3次大疫情他全能赶上，我真是服了，我对他叹为观止了。你们家有没有这样的老人？哎，也没接触人，然后自己在家就发烧了，就咳嗽了，就感冒了，你说吓不吓人？好的，朋友们，这嘚啵半天要动手啊！好的，我还没阳呢，跟朋友们报个平安，啥时候阳啥时候再说。我很多粉丝都说你啥时候阳啊？我等你阳的视频呢。对不起了，我不争气啊。人家都阳，就我不阳。我今天回家去让老太太给我传染一下，祝我好运啊！祝我能传染成功。不知道今天回家能不能阳上。拜拜，朋友们，再见，下次见。行，半拉脸没招了，只能这样。拜拜。